昨天去看烟花的南京人，多少人都堵在路上，很久没有回家呢？这个画面来之不易啊，是下午2点钟就在林州等着的小伙伴拍来的。据这些南京的朋友说，南京已经10年没有放过烟花了，所以这次不管是无人机方阵还是烟花，都感觉非常的新奇，大家都特别期盼。我这次呢找了一个楼上，这种无人机表演我看的是非常清楚的。正对着玄武湖嘛，这个视角真的是无敌了。静静的不和大家挤在一起，看到的烟花呢，还没有这个同志在家附近楼顶拍的这个这么美呢。这个还算挺清楚的，因为我在33楼嘛。烟呢都是向上飘的，所以我看的烟花还不如这个同志拍的这么清楚呢。昨天我朋友圈里的最佳的视角全都跑到各个地方去看烟花了，这个视角应该是在玄武湖对面的火车站看的，基本上都只能靠走。据说后来坐地铁都不要钱了呢。不过南京市也为了这个烟花大会的疏散做了很多工作，比如说加开了地铁的班次之类的。我觉得玄武湖可能历史上从来也没有这么多人过。没必要听个遍，要得起的播放键，夜里情愿冒着险，却在他的身边，没耐心去分辨谁和谁能够走多远，穿过几条街就能找到关键，解开我的问题没什么悬念，转了几个弯还是回到原点，我该如何出现在你的面前？Talking to the moon， 放不下的理由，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？今天这些视频的来源呢，都是我的微信朋友圈。我拍的那个实在是太惨了，太渣了，我就不给大家放了，就给大家看一下我回去的时候地铁有多么的挤吧。今天就到这儿啦，求大家转发加关注。